Good morning, President Joe Biden, Secretary Antony Blinken, and President Trump. 我今天呢，在这里呢。 Good morning 啊，我今天是6月8号。 这两天呢，我密集的发表了一些视频，可能呢，由于啊，那个语音翻译啊不太准确，可能呢，文字表达的在这个视频当中呢，出现了很多错误，在这里呢，我表示抱歉。我希望为什么这样的？ 来谈这个这么密集的来做这个交流，这就是我原来啊就觉得这个交流啊就可以打开一扇窗户，这 Beyond， 英文说 Beyond， 就是一个人的思路啊，它是有限的，拜登的思路，安东尼的思路。 还有共和党的思路，共和党还不同人有不同的思路啊，这有反华的蓬佩奥啊，还有余茂春呐、啊，这些有站在不同的角度上，对目前的形势，每一个人的观点不可能一致。那么我呢，就谈一谈我对这个最近发生的两件事情。 一个是美洲这个在洛杉矶这个峰会，美洲峰会，这个的重要性，我觉得Joe Biden呢忽视了，同时呢制造了一个矛盾，可惜了这么一个机会，排斥了那个古巴呀、委内瑞拉这些所谓的一些民主专制国家没有参加。 而忽视了我们一个大的战略，说明民主党这个在策划这个美洲这个格局啊，这个近水楼台自己周边美洲周边这个大米洲这个环节上不够豁达，缺乏远见。这也我也给共和党呢提出一个醒。 你从这个拜登在处理这个美洲峰会、处理台湾问题、处理亚洲行这个事件当中，我们从中看到了什么？应该自己下一步未来四年、八年、十年、二十年，共和党应该怎么做？民主党应该怎么做？中国应该怎么做？ 日本应该有日本的策略，东南亚各国都有各国的策略。所谓啊，乌克兰这个事件和俄罗斯事件，这是个很好的一个镜子。这个是一个国家内部分成了两个集团，两个兄弟两个变成了一个内斗。 最后兄弟相枪，酿成了这个国破人亡、妻离子散，当然两败俱伤，但最后俄罗斯是个大赢家，毕竟嘛，大国有大国的游戏，所以欧洲呢是个输家，乌克兰是最大的输家，美国呢在这里呢也算赢家，但是。 也从中有吸取了很多的教训。我们看到了将来的台海问题，台海问题实际上也是一样的，兄弟相强，在这个处理这个问题上，处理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中华民国，或者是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国民党以及台湾的民进党之间，这
实际上是争夺中华民国的一个代表权的问题，也是争夺这个中国的主权的问题，或者是说台湾这个分裂这个独立权的问题。我们啊，这个安邦在所侧啊，这个就是说安民呢在所任，一个政府呢，他能不能够治理这个国家，包括治理美国、治理中国、治理台湾、治理乌克兰、治理俄罗斯，用一个人呢，用错了，就会造成这个国家的人民呢灭顶之灾。包括泽连斯基，包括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蔡英文、朱立伦这些政治人物啊，在中国是我们大家的看的所观察的一个镜子。当然美国，从美国的来讲呢，我们从那个尼克松总统、基辛格国务卿，然后卡特，然后那个里根，然后再接着下来的克林顿，那个小布什，然后奥巴马，还有这个特朗普，川普，然后还有这个拜登，这些所做啊，我们看他是不是怎么说的，而是看他怎么做的。这里有一个共同的一个标准，叫 everything is true。 我们知道这个谁最清楚呢？人民最清楚。这个里面的 know how， 我简单的说两个，今天说的是针对一个是朱立伦访美所表达出的听其言观其行，审其实验其果。我们看透了这个朱立伦这个人，这个人的能力，这个人的政治见解，这个人的胸怀，这美国这叫赴京赶考，他所在这美国所还有在台湾的所作所为表现的已经是淋漓尽致了。就这么几天的表现可以说是淋漓尽致了。我对他来讲四个字，哗众取宠，言过其实，走马观花，终无大用，也就是不堪大用。所以呢，我原来对他还有抱有一定的希望，还能希望他在 We are back, we are here， 还以为他还有胸怀大志。我觉得他的胸怀啊，他的眼界鼠目寸光，井底之蛙。我来说说为什么呢？就说九二共识这句话，马英九比朱立伦强10倍，那包括张亚中，还有这些台湾的很多这个政治评论员，都比朱立伦对九二共识的认识，对中华民国的认识要深刻的多。我没想到啊，作为中国国民党培养的，而且是在美国学了这么多，美国培养出来的这么一个优秀人才，竟然的政治的胸怀、政治的见解这么肤浅，还当了若干年的这个新竹市的那个市长，我觉得是有些失望的。这个
诸葛亮说：“官人呐、啊，知人知面不知心呐、啊，就是欺之以势，而观其信。”就是给他一个具体的事情，看他去怎么样子来回答，怎么来取信于民。观其言，听其言，观其行，验其果。就这一句话，欺之以势而观其行。为什么我刚才给他评论叫哗众取宠呢？这个哗众取宠呢，到美国来，我是来表示我亲美来了。我们不是亲中，而是亲美。你是什么人，用不着你说，对吧？你做的事情，你拿出亲美来 ，We are here。你把人的，你把人的，你把中国国民党，如果逃避战火，你把中国国民党和800万军队，他蒋介石把800万军队，剩下100万之后带到台湾。你再把这100万，现在台湾的台军也好，台湾人民也好，你或者带着那个为了躲避战火，你要避开避战啊，你可以到美国来投资再建家园嘛。你如果你能够争取，咱们说上策对不对？我说的上策啊，你重建家园；中策，你留在台湾，死守台湾。你不是保，你是抗中保台，还是你现在是什么？你和中保台，还是你怎么保台？你是死守台湾？我看你完不成和中保台，因为你没有共识的共识，你的和就是一句空话。你的和你不承认九二共识，这个九二共识呢，其实是一个。是一个 know how， 就是你怎么来认识中华民国的？你对中华民国是如何看的？等一下啊！起码来说你今天你说你按照中国国民党的党章党纲和中华民国的宪法你来出发来重新解释重新论述包装中华民国中国国民党中华民国和中国国民党你这个论述起码要可以啊你要清楚什么是中华民国什么是中国国民党的党魂党纲一派胡言作为一个中国国民党在台湾的中国国民党的解释来讲如此的肤浅实在是让我大跌眼镜不要说你在人事安排上搞什么七股八翘你在中国国民党内部的现在的威信呢每况愈下我认为你在美国的表现来讲也大失所望为什么呢首先我来解释中华民国我给国家的这个定位中华民国就是全中国就是联合国注1945年在联合国注册的中国的全部领土固有领土主权和当时叫40000000国民主权在民这个组成的共和制的民主共和国以宪法依法治国的这个共和国就讲了一个民生主义民主主义民权主义这个是我们今天与时俱进不一样了就要搞实体经济实业政策嘛你按照那个孙中山那个教导你革命尚未成功同志扔清龙
你要这个是中华民国的根本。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什么关系呢？1971年啊，2758决议以前是中国这个国民党啊和那个蒋介石政府代表中华民国在联合国，这个法还这个合法地位。中华人民共和国1949年成立了，但是它还没有被国际所承认，被苏联当时有一部分国家承认了。这个代表权的问题是一个政府啊，是一个政府的问题啊，政府的承认的问题，代表中华民国的政府的承认的问题。承认的是中华民国呢，是承认的是国家，是国家的承认，这是两个不同的概念。我怎么没有看到台湾的有任何人，包括苏启，这么清晰的解释这个中华民国的定位，中华民国的来龙去脉，而只是在那泛泛而谈1949年开始三民主义啊统一中国，我怎么没有清楚在国依照法律上来解呢？就是把这个事情这个给你告诉你来讲清楚，以及观察你的言语解，你对这个问题的理解，中华民国的理解，怎么没有这个主权在民，不是主权在2300万人民呢？也就是中华民国也不是说啊，中华民国在台湾，现在台湾就是代表中华民国，这个跟宪法完全是两回事嘛。你既然搞不清楚什么是中华民国，所以你也解释不了啊，你自己现在是自己的定位是什么？所以你在这儿讲的我们一贯的亲美啊，一贯的到这里的一贯亲美，一贯的这个维护和台海和平，你这个样子实际上是搞的这个独台嘛，你实际上是分裂这个中华民国嘛，啊，一中各表就是分裂中华民国嘛，啊，两个特殊的国与国关系，中华民国现在还是中华民，原来1945年是什么样，它现在还固有领土还是什么样子嘛，这个可能就是一个国家的延续嘛。为什么你讲一个你是学理科的也好，学法是觉得啊，这个东西一个概念，你是人，你从生下来到死，那你这一个人就是你这个人，一个生命，一个国家生命体，就是这么一个中华民国的生命体。怎么能把一个人一刀两断呢？就左一个胳膊，右一个腿的，啊，所以这个概念的 concept 就不清楚，定位就不清楚。所以说，现在你是把这个台。现在把那个民进党呢，看着民进党呢，啊，他要搞分裂，搞台独，你现在搞独台，所以呢，这个中国有一句话呢，我想用一句话，给美国人这个美国总统来解释，白宫来解释，可能听不太懂，中国人就是家喻户晓的一句话，螳螂捕蝉啊，黄雀在后，这是一个典故。螳螂捕蝉呢，蝉就是现在的台湾民进党，就是要搞分裂中华民国这个螳螂，蚕食这个中华民国这个台湾这个土地，想要把它成为一个独立的一个啊 independence 啊，宣布独立。那么螳螂是谁呢？螳螂就是中国国民党的现在。过去这个执政的这个螳螂，这个国民从蒋介石也好，螳螂捕蝉吃这个蝉，螳螂捕蝉，那么一代一代的国民党呢，就变了质了。啊，虽然现在啊还有一点想要捕蝉的螳螂捕蝉这个意思，就反说。中国国民党反对台独，亲美反独，那怎么呢？那叫和平维护台海的这个现状。台海的现状是什么？台海的现状是中华民国的内战状态，没有签订和平条约，啊，马英九时代一个最好的时机叫签订和平条约，啊，条例就是停战条约，或者叫做投降，或者叫做和解。啊，总之要中战，
那个马英九的时间是最好的一个时间，历史上最好的一个签订和平协议这个时间，但是马英九错过了这个时间，他不愿意签，他不愿意啊实现国家的统一，他不愿意接受一国两制，他也不愿意啊，他愿意维持现状，维持现状就是维持这个交战的状态，维持中华民国在台湾，中华人民共和国在大陆，一中各表。但是法律上也好，中美建交公报也不承认你台湾是一个政府 government， 而你自己呢自作多情的把自己定位为中华民国的 government， 就中华民国的政府。而中华民谁是中华民国的政府呢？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地方的一个交战集团的一个代表，也就叫民意代表，叫做这个不是一个政府。所以台美就是台湾呢，美国制定的还不是台美关系法，是台湾关系法，就台湾人民的关系法。我把你人民当作哎，和他美国的关系叫当作人民矛盾啊，你可以到美国来建设参与美国的建设。所以台湾那个关系法制定以来，至今没有任何人，包括台湾的李登辉、马英九、那个，包括那个蒋经国和这些台湾的大学生，没有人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从美国的角度上来认识台湾关系法。我把美国的角度来看这个台湾关系法，就台湾那个土地是中华民国的土地，现在中华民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国，就一个中国的三个公报，我已经承认了，他以前是蒋介石的代表，1979年1月1号以前是中华民国的名义啊，在那个台湾那个叫称为台湾。那么1979年1月1号以后，中华民国这个名称交给这个国家主权交给中华人民共和国去代表，这是台湾关系法的一个潜台词、潜规则。另外一个潜规则呢，就是我把你台湾人民可以看作是美国，因为主权问题不牵扯，我把你的人民看成是美国人民，你可以，因为美国是移民社会组成的，你可以来参加美国的这个共建家园的政策。我希望你们和平的结交这个台湾这个土地，这个权土地的管理权。你现在台湾你不愿意交出这个土地，你土地不愿意呢，那么战争还在继续吗？那么你现在的战争就在继续吗？你可以用你现在的有那个连乌克兰的地位怎么样？乌克兰那个土地是乌克兰共和国的，台湾不是台湾共和国的，台湾是中华民国的，而中华民国的土地这个逻辑关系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的，就中国人民解放军没有完成解放台湾这个历史使命，他一定要解放台湾。按照联合国宪章的中华民国啊，这么是一个独立的主权国家，那么他中华人民共和国既然是代表中华民国，那么中国人民解放军就一定要解放台湾，不解放台湾那是邓小平当时不愿意啊，中国人打中国人，你现在自己台湾人不认为自己是中国人，那么你这个箭在弦上，是必然是解放台湾，只有唯一的一个办法就解放台湾，就像俄罗斯一样，普京一样，一定会解放乌克兰被乌克兰占有的俄罗斯的土地。那么一样嘛，既然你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一定要解放中华民国的固有领土台湾。你把这个土地解放了，这些人他不愿意承认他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代表的中华民国的人，那么他不投降就消灭，不投降就消灭了。一切反动派啊，凡是反动的东西，你不打他就不倒，
从李登辉啊、陈水扁到现在的蔡英文，他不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台湾的利益合法的，他不承认你就消灭他，或者是他用武力，这就是国家，这就是权力，这是国家主权授予国家主席和这个人民政权、人民民主专政的一个权利。习近平也好，共产党也好，啊，全国人大也好，这授予你这个法律的权利是如此。如果你解释不清楚，那你这个国家主席就不要当了，你这个军委主席就不要当了，啊，那你的职责不明确，你的任务就是完成国家统一嘛，国家主权统一。你在你的任内，这个有个时间性的，就像中华那个蒋介石是在1971年，1979年1月1日以前是代表中华民国的，这过期不代表了，这作废。如果你这个现在反过来说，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主席不能完成你代表中华民国这个历史使命的话，那你这个事情是值，你这个能力，你这个理论，你这个是值得怀疑的，你这个职责是不明确的。所以说，这个就叫诸葛亮说呢，其之以事而观其信，就看你的诚信了。你理论讲了一大堆，一国两制和平统一讲了一大堆，现在是战争状态，你用什么来解决战争？你用和平，你用法律，你用法律，你法律你要执行呢。我们听你的讲，要看你的行动。你没有完成这个解放台湾的行动，你就是失职。你国家主席是失职，在美国来讲，人民就是来起来监督这个政府，监督这个总统，啊，所以这个他为什么不能完成这个国家这个宪法赋予他的使命？中国呢，就是你说了算，你说不要了就不要了，你说了现在不打就不打了，但是他有个制度啊。这国家主席的制度就是要统一啊，要解放台湾，这个国家主权要统一啊。这个问题你怎么来解释？就是你的信用在哪？取信于民。如果习近平任内不能够完成国家统一，那就是失信于民，失信于天下，失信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这就是螳螂捕蝉啊，这就是人民在后面啊。就看你这个，你这个螳螂能不能够完成这个任务啊？黄雀在后，黄雀，日本人也好，美国人也好，是吧？美国政府也好，都是看你怎么来解决这个中华民国，啊，这个是代表中国的国家主权的一个问题，考验的是全中国14亿中国人民。的智慧也考验中国共产党和全国人大、全国政协的一个政治智慧，啊，你们的理论水平能不能够解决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完成这个国家统一的问题？能不能够把这个台湾的这个中华民国的固有领土啊解放，完成这个解放的事业？怎么解放呢？基本上是和平解放，当然也会动用一些。不，因为既然是战争状态，那就会有炮有枪，不可能是一点的和平的，可就是用那个口水就能够把这个口水就是什么，就像王丹就说话，你是口水那个口水战，你现在空谈呢，你现在的打的是嘴炮，我们现在一国两制和平统一都是打的嘴炮，你嘴炮能够解放台湾呢？普京跟那个在这个发动战争以前，和那个乌克兰的这个杰伦斯基打了将近十年的嘴炮了，就让你不要东扩，苦口婆心跟你讲，解决问题吗？不解决问题。你现在同样的，一国两制和平统一，邓小平1982年提出来，到今年40年了，打了40年的嘴炮，啊。执行了很多那个多少会台政策，你收买那是笼络了台湾人心吗？啊，郭台铭说的他养活了中国大陆的人啊，那些
包括那些搞坟头的那些民进党人都坑蒙拐骗了多少大陆人呢？可是我们在这里的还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还是大嘴巴培养。那台湾这个台商培养了多少贪官污吏，把这个多少人都拉下水，就包括这个会台政策啊，我们自己做了检讨了吗？我们说这个是一把双刃剑，解放台湾是把双刃剑，一个是考验你对中华对这个法律上的对这个一个中国这个理解，这不仅仅是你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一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一个中国，这是联合国宪章是法律的潜台词，这是这个台词，啊，这个就叫做知其事而观其性，你讲着讲着程序法律诚信，我们讲的是模模糊糊，打着嘴炮，模糊了半天，一百年也打不清楚，越来越打不清楚了，越来越说不清楚了。毛泽东就没有说清楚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啊，当时那个在这个共同纲领的时候，本来是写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后来现在中华的。那个1949年成立叫建国大典，这个定义就错误的，这个是模糊的，是叫做建政大典。所以这个概念啊，因为什么呢？这个概念是法律概念，不是哪个党哪个人说了算，而是这个法律说了算，这国际规则说了算，这游戏规则。为什么？美国那个谁说这个修改，说中国修改了游戏规则，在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国家这个名分上，名不正言不顺，啊，名不正则言不顺，言不顺则事不成，事不成则心不服，心不服则事不成。台湾没有解放，首先来讲认识就没有到位。第一个是认识不到位，第二个是你军队的实力准备的不够。因为我们1949年到现在不具备解放台湾的实力，那么现在具备了，但是我们现在又前怕狼后怕虎，啊，就是现在我们螳螂捕蝉，又怕后面有黄雀，又怕后面有弹弓，这是从那个哪那个前怕狼后怕虎嘛，这就是乌克兰这个俄乌战争就告诉我们，啊，我们后面有狼有虎。啊，有小孩，那么你现在是怎么？那么你要解决这个，你要洞悉这个问题的本质，你要解决。日本现在安倍晋夫啊，那么这个现在也表示出来要派给台湾派出军事人才、军事人员，一定要再介入。你再这么下去，台湾问题就更复杂了。你迟迟不能解决台湾问题，这说明你的什么？我刚才说了。失职、失能、失信，那国家必须统一，国家必然统一，这是嘴炮。你行动啊，你说一千道一万，不如一个行动。你在7月1号这个台湾香港回归，你7月1号宣布打倒蔡英文，解放全台湾，啊，然后就开始围，就是开始实行包围，要封锁台湾。这个7月份正是解放台湾的、攻打台湾的最好的季节嘛？又没有，这个时候台风也好，干什么？这季节比较少的时候，我现在不动用船只，我就是点的，我就宣布封锁的。你日本人来打也好，那个军队的派也好，我就封锁的，我点对点的打。我现在有无人机，我就把这个封锁了。对的，我现在不用人，对吧？我也不用原子弹，啊，这是我的国内的事情。台湾是我国，就像特朗普，为什么我支持特朗普呢？特朗普说，香港问题是中国国内部的事情，啊，由他们自己内部去处理。就像美国的枪击案是美国内部的事情，你由美国的政府、美国的人民去处理，他有这个政策在那。啊，那个控枪政策，那个枪支管制的那个政策，你去干涉他，你有这个能力去干涉他吗？
台湾问题是中国内部的问题，离着美国九千里路，8000里路，银河夜啊，你台湾，你美国人想管，你管了之后，你那叫隔靴搔痒啊。人家家的家务事情啊，多管你多管闲事儿啊。你为什么解放战争的时候，你管了提供了那个国民党那个军队武器，你武装到牙齿了，最后打败了，最后你还不是要撤走？台湾一样嘛。现在台湾的局势就是1949年5月份隔靴。就是和百万雄师过大江之前的形势一样的嘛，就是谈判破裂嘛。现在国民党现在这么一个到了美国这么一个表态，他说没有九二共识是没有共识的共识啊，不承认的两岸是这个属于一个国家。这个问题就很清楚地告诉你，台独和独台甚至50步和100步之间的距离。你还有什么共产党的习近平？你还有什么不清楚的 clear 的啊？我还要跟你再解释吗？什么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吗？你为什么不敢承认自己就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呢？你国家主席难道这承认一下中华民国的国民你就掉价吗？你是承认这个孙中山的学生？你承认自己是中华民国的啊？那个。这个接班人有什么不可以的呢？就是名副其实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名副其实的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寻名择实的中华民国。这么清清楚楚的讲清楚一个中国的政策，这全世界人民、全中国人民都听得懂。我父亲那个时候，1949年在台湾的时候，啊，接受那个地下党那个曹建飞那个宣传，就是告诉你，就是用新民主主义论，啊，给我父亲讲这个新中国这个道理，然后把我父亲动员到离开了台湾，省政府，啊，公务员去了，返回大陆，这就是我的父亲啊留给我的这么一个没有完成的一个事业。毛泽东说他犯了两大遗憾，人生的遗憾，没有完成国家的统一，一个是改了国号，这个就是我们的 know how， 这个就是洞悉透过现象看本质。台湾有一个法律工作者，有一个政治家，有一个学者能够讲这么讲啊，有讲得这么清楚，这么 clear。你现在来讲，就是谁来解放台湾的问题，谁有权利来解放台湾的问题。现在中国人民解放军有这个权利，中国人民解放军的那个我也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他有权利来解放台湾的问题。国家的问题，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你现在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台湾领土，解放台湾是中国的内政。美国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内政，内政是什么？你台湾人到美国来，我接收你台湾人，就是我接收你难民，接收你移民，这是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内政。六项保证是我台保证你台湾人民到美国来有一份和美国人民可以一起来建设美国的这个。你把武器，你把那个什么。你把那个台积电，你把那个什么那个红海，你那个调过来，我接收你，啊，这个叫做美国的内政。外交是什么？我和你，他外交是美国的外交政策是对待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他不是对待中国国民党的这个独立文的主席，那是人中国国民党主席到了美国来，那是民间关系，是我把你看成美国的人民与人民之。按照台湾关系法的人民与人民之间的关系来处理你这个啊朱立伦这个政党的外交，这个政党的交流是看你怎么来解释。你这么一解释，我美国人失望得很。我作为美国的一个新移民，我对蒋介石也好，对待马英九也好，对待那个什么蔡英文也好，我听你怎么解释，你是怎么样解释台湾关系法的？你怎么来认识美国的利益的？
美国利益优先，什么？你这个怎么来？你用什么行动来支援美国的建设，而不是让美国来帮助你打仗？那是中国那个解放台湾的问题是中国内部的事情嘛，对吧？我希望你用和平的方法，按照联合国宪章，按照联合国2758决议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不希望你打仗，你打了我也没办法，因为那不是我国家的事情。就像乌克兰和俄罗斯打仗一样，那美欧洲派不派军队？欧洲没有一个军队敢派，你没有一个国家真正敢卷入战争。那么雇佣兵你去，雇佣兵那是人民之间的关系。那然后为什么处于那个极刑啊，必死无疑？因为你愿意来，这本来是我们家里事，你过来你多出个那个驴草里的伸出个马嘴来，我当然要把你这那个怎么消灭了，啊！所以说大家要清楚这个概念，哎，年轻人要清楚法律，特别是法律工作者，啊，什么台那个赖清德的台独工作者，你台独工作者就是等于亚速营，你亚速营的头头，你最后你是一亚速营一条大鱼小鱼。最后的处罚的惩罚的，你在解放台湾以后就惩罚的，你就判处一个是，就受到人民的审判，不但中国审判你，美国也审判你，因为你台独不符合美国的利益。美国的利益是什么呢？建设自己啊，美国优利益优先，啊，美国发展，美国就如果你把这个台积电也好，企业台湾人到美国来参与美国的那个基础建设啊，那个什么半导体工业啊，这个管理，那么我们欢迎，这就是美台关系法。你在这个一个中国的政策的原则基础上，我保证你 ，guarantee 啊，你在美国享受美国人的这个条件。你宣誓你 one nation individual， 你宣誓不去搞分裂，不去搞这个阶级仇恨，不去搞那个破坏那个社会的安定啊，那你就可以成为美国公民啊，是这样的。如果你要捣乱，那就由法律来制裁你。因为美国这个东西是，你不从皇帝到从总统到市民，都是讲法律的。所以说，我们就在这真的讲，我为什么给那个主理人写那个哗众取宠？你现在在讲我说这句话，哗众取宠，言过其实。你讲的中华民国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儿，中华民国在台湾就根本不会那是啊，就是弄虚作假，中无大运，就什么呢？你这些话解决不了台湾问题，也解决不了台海的和平问题，你螳螂挡车。螳螂挡车，这个螳臂挡车，挡不住的。所以国民党现在叫螳臂挡车了，原来还越来越美，这个一屑不如一屑啊，一代不如一代。这就是从蒋介石到这个蒋经国，然后再到这个现在的这个蒋纬国，蒋什么啊，这个一代不如一代了。这就是因为把中华民国这个本呢，根本的性质给变成一个完全变了啊。这个就是我把这个螳螂捕蝉这个故事啊，因为我讲这个故事呢，简要，我给白宫、给特朗普看，给那个安东尼布林肯看，给这个特朗普和民主党看。让他们参考一下，啊，在这个我们现在的社会里，谁是螳螂，谁是蝉，谁是黄雀，谁是小孩，我们这个就演这个一出戏，对吧？这出戏把这个戏，就像那个呢，泽连斯基他这个演员，他这出戏演得很好，给我们大家都看到了一个政客是如何把人民呢？把那个乌克兰人民那个拉入那个水深火热的战火之中去，
台湾要不要这样呢？我们希望美国人看到这一点，尽量来挽救他。如果那些人顽固不化的人挽救不了的人，那么只有用战争的手段，或者是用啊解放战争的力量，因为战争没有结束嘛，来结束战争。最后，你有条件投降也好，无条件投降也好，你反正不投降就让你灭亡。就连亚速营现在彻底消灭了，你不彻底打倒他，你留着他就是幸福不死，后患无穷。现在都到了，现在事物都到了这个，一定要量变到质变。现在是多少年？40年来，这就叫量变。台独也好啊，一国两制也好，这叫量变。证明一国两制和平统一解决不了台湾问题，证明一国两制是促使台湾走向台独、走向分裂、走向独台啊，这么一种啊副作用，这叫边际效应。因为实践检验你没有完成嘛，你起到的效果，现在的台湾结果就是一国两制和平统一的一个政策啊，结果就是一个政策模糊。九二共识模糊的政策就得出了一个模糊的结论，中华民国在台湾，中华人民共和国在大陆，就得了这么一个啊，似是一中各表，似是而非，这完全是一个自己啊自己电就是制作人为的啊，这个人为的这个虚伪的来解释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关系。这本来就是一词一笔，这叫唯物辩证法。我们非得按照非此即彼、形而上学的观点，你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我是中华民国，这就叫非此即彼，这叫形而上学。啊，所以形而上学的最后结果就是民族仇恨，那国家仇恨就是一个啊战争，这必然结果。我想作为一个啊，作为一个新美国移民，我有责任把这个故事讲给美国的总统，也讲给全体美国人民，啊，如何看待中国问题？中国人有几大弱点，我们不说严复说的那句话了啊，1905年说的话呢，甲乙这个教育革命和那个什么革命，中国的革命在于教育革命，还不是三民主义革命。再一个现代化的这个法治意识的革命，还有一个本身的劣根性，就是爱占小便宜，啊，占小便宜吃大亏，就是中国人的最爱干的事情，窝里斗。中华民国这个就是一个占小便宜，我站在这个名义上我不吃亏，啊，我就争这个名，我非得要争这中华民国这个名，是我只有我这个台湾那个2300万人代表中华民国，是中华民国，中华大陆的不是中国大陆，根本不知道中华民国在台湾是10个代表在联合国注册的，联合国按照联合国宪章。这个宪章的一个规定，中华民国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我想给这个解决台湾问题，解决中国问题啊，解决美国的那个台湾关系法的问题，只要拜登总统和公开的，现在朱立伦还在美国，就或者是那个谁，或者是那个布林肯啊，把召见那个在接见那个中国国民党那个主席朱立伦的时候，就告诉他，明明确确的告诉他，按照联合国宪章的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现在还在联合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联合国的唯一合法政府，我和美国和台湾的关系是人民与人民的关系，现在台湾不能叫做中华民国台湾省 province， 哎，就这一句话，一个 idea， 一个 one nation indivisible， 一个概念，
一个里面就把中台湾问题和平解放了。你认识现在人类最大的无知是认知的无知。人的这就刚才那句话怎么讲，怎么解释来的？人与人之间的差距是认知的差距。美国人、中国人搞台独的，搞共产党啊，民主政治也好，法治也好，是认知上的差距。你就现在就是认知中华民国的差距。全世界在台湾问题上就是对中华民国啊认知的差距。谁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就是这个认知的差距。这个问题一旦解决了，一念之差，解民倒悬。啊，中国台湾应该说和平解放，凡是就一下子就把台湾人2300人分解了，分解成极少数的人，他不认为中华民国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他不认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啊！那些人不愿意承认的、顽固不化的王定宇啊、蔡英文啊、孙中山啊，他愿意拿着扫把来抵抗这个火箭炮弹的，那我们就一个一个、一点一点的去打，去消灭他啊！用不着过海啊，就这么消灭，就这么围困的。俄罗斯这个战争告诉我们，怎么样的把这个压的马尔蒂他钢铁厂给那个围困，那个亚速营给他解决消灭，就是围困的，围而不打，我就把台湾给你围住，围一个礼拜，他就乌克兰那个围了100多天，82天。那么你给台湾围个82天，这台湾问题和平解决了。因为你什么，这个地方老台也好，你是现在已经开始在围了嘛。你现在就宣布向全世界宣布这个地方是我的，现在就围住，你不投降我就围着你，直到你无条件投降。这就是一个解决的办法。我现在可以放出一条，在这个问题上，习近平，我可以建议你放出一条生路来，让台积电走，我不是舍得一身剐啊，舍得台湾台积电他既然不愿意啊留下来，那我就让他走啊，他不愿意把这个技术留给大陆，他不愿意承认他是中国人，他到美国去也好啊，你要放他一条生路，叫做放水养鱼，焉知祸福，塞翁失马，焉知祸福。叫为鸢去鱼，为鱼为虫去雀。我把这些鸟也好，台积电也好，鸿海也好，把它驱逐出台湾去，和平的保证它的生命。它愿意在哪儿发展，它就在哪儿发展。郭台铭不是说我可以到全世界哪个地方发展？我公认那个台积电没有祖国，它愿意到哪儿去到哪儿去嘛。所以，但是在台湾这个地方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领土，你要遵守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未来的国家统一法，啊，治理台湾不可以，也绝不应该让台湾人来治理台湾，而是由14亿中国人民来治理台湾，啊，人民代表大会那个制度也好，政治协商制度也好，来通过这个既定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法律宪法来治理台湾。我这样的既符合联合国宪章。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啊，这么一个法律制度，而不要去搞一中三线，就是一中一线，就是这就是和平统一。我围着你打，就叫北平模式嘛。我围着你82天，围着台湾82天，你现在就赶紧储备粮食，你赶紧去购买那个美国的先进导弹、先进飞机啊，你买多少，我将来收多少。就像过去打仗那个运输大队长开个收条，
因为美国那个运输大队长给开收条一样，现在我父亲就是运输大队长，我父亲就是名闻其实中国国民的第一，那个中国陆军第一坦克学校啊培养出来的运输大队长，就滇缅公路上的运输大队长，这就很明显嘛。后来台湾爆发了二二八事件以后，我父亲那时候在台湾省那个进出口科物资调节局，我现在就这样，我那个时候就进那个从1945抗日战争时，我父亲就运输美国的抗战援华的抗战物资，所以后来起义了嘛，这就是我的 background 的，我有四分之一的血液是美国人，因为我的外婆是美国人，是夏威夷人，是吧？我不要说美国这个印第安人什么乱七八糟，我的直系亲属当中就是在我的血液里，我妈妈有二分之一，那我就有二分之一，我妈妈的二分之一就四分之一，我就四分之一的 DNA 是美国人，同时我也是中国人，对吧？我是台湾人啊，台湾东门町出生，我也台湾出生纸啊，出生证明啊，对不对？我跟马英九和陈水扁这个打交道，和包括和李登辉的打交道，是从1979年开始，1997年开始的。所以说，我在处理这个，我在1998年9月中南海会议之前的北戴河会议，给中央提出来“一国两制”不能解决台湾问题，我提出来“同心同国”，这个叫做“共建家园”。我提出的是共建家，同心共国，共建家。同心是人民主权的统一，叫和汉蒙回藏苗台湾为一国，和为那个化汉蒙回藏苗台湾人为一人，这叫中华那个中华民国人民主权的统一，和汉蒙回藏苗台湾的土地为一国，叫做中华民国国家的统一，这叫国家统一的主权。1997年，北戴河会议，我给这个中南海写的信，就叫同心中国，和平这个就叫做共建家园，也叫做和平统一。明定子歌，这个名字啊，一定下来，确定下来了，这个战争就停止了。你名字没有确定下来，我讲的叫做一国两制，叫做形而上学，叫非此即彼，叫做因为那个时候才九二共识的时候就提出来了，我提出来的那92年就提出来，我是97年95年给江泽民写信的时候提出来这个问题，就是一国两制九二共识叫做形而上学。只有邓小平理论，没有其他理论，这叫做形而上学。这个十四大，中国共产党十四大那个在当代中国，只有邓小平理论，而没有其他理论能够解决中国的前途革命和前途命运问题。这叫为书为上，形而上学。而我提出来的一词一笔，既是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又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叫做唯物辩证法。唯物辩证法才能够统一中国，用唯物辩证法才叫做真正的马列主义，它是科学社会主义，才能够取信于民，才能够解放台湾，思想上解放台湾，认知上解放台湾，国家与国家，民族与民族，如果只有一条只有邓小平理论。那就而没有别的人，那就不能够发展，那就叫亡党亡国了。所以我们认为现在就是那个认知上的差距，中国人说中国人自己能够解决自己的问题，就是因为中国人现在我们都太信神了，太相信我们的一言堂了，所以我们这里有个学习的问题，学习就包括自己惜非成事，不能把过去那个形而上学的东西当成一个真理的东西，当成一成不变的东西。不管是习而不察，
我这句话当然了，你可以讲我这个文字狱，你可以去说我暗指的就是习近平。当然习近平也要自我革命，也要自我检讨，也要自我学习，自我批判了，自我否定是吧？你否定今天，你要否定昨天的习近平，对吧？那么你今天做一个新人，做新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人，你要做新的中华民国人，那么你才能做配得上做中华人民共和国统一中华民国的一个国家主席，新的国家主席，二十大以后的新的国家主席。一念之差，解明道玄，是吧？二十大要解决这个问题，在二十大，在那个选举，这个党内选举也好，就国庆节选举的，一定要解决这个认知问题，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认知的统一和辩证唯物辩证法的统一问题，这个问题解决了，啊，一唱雄鸡天下白，美国人的问题也解决了，美国人的这个叫做认知啊，这个投资。啊，合作认同就 engage， 啊 ，engage under 这个competition 就竞争，中美之间的竞争问题也解决了。啊，我配合你 ，engage 就是齿合嘛，就齿人和齿人的合作。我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也好，我支持你那个美国的这个三大建设，啊，投资、合作、竞争，我支持你。台湾人这里。包括台独也好，包括那什么，只要放下武器，啊，不抵抗那个中国人民解放军的，都可以到美国去，经过教育，经过这个重新登录，我把你人事档案、血液档案都采下来，我将来人脸识别，我知道你是什么人，你是从哪里走到哪里去的，对吧？我给你建立档案，人脸识别以后，然后我放你去，就那。就叫那个俄罗斯把那个俘虏都集中起来，进入集中营以后，我这个时候需要集中营了。你什么时候就需要集中营？我解放台湾就需要集中营了。我然后集中营说，我把你的土那个台积电，你愿意走就走，啊，你这些人，你最重要的是人嘛，对吧？台积电的人，你设备你现在你愿意搬就搬，你搬到美国去啊，你建设美国，这个是你可以。这个舍得，你们只有舍得才能够有获得。我只有把你这些这些人打扫出去，我才能收获这个台湾。你哪怕台湾就是个坛坛罐罐都砸烂了，啊，我也要把台湾这个土地收回来。这就是中国人民的这个意志啊，完成国家统一这个坚定不移的意志。我们这一代人从生下来到现在76年了。这个问题都解决不了，这就是我们的认知上还有存在着很大的缺陷。我们的这个我党的认识、国家的认识，对于这个民族都对于国家主权的认识还不够完整，还不够统一。统一了啊，认知差不多统一了，就认知问题解决了，一念之差，解明道玄。这就是党的任务，中国国民党的任务，中国共产党的任务，中国台湾民进党的任务。你把自己的人，你把它认知到，你统一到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中华民国的这个联合国宪章和2758决议这个啊，还有台湾美国的台湾关系法这个一中三原一个三个公报的统一的立场上来。这个问题，台湾问题解决了，人的思想解放了，和平了，天下大同了。走向共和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